上市已经接近3年的苹果14pro电池效率已经掉到了76%。粉丝说这部手机已经使用2年多了，除了电池不耐用，目前使用起来依旧丝滑流畅。打算换块电池再战3年。粉丝还说他的听筒、扬声器声音都很小，让我们帮忙修理一下。我和他说，您的要求就是我们的常规操作。更换电池，我们建议使用移植电芯的方案，这样放好以后不会出现未知部件的弹窗提醒，并且还能正常的查看电池健康。我们使用的是即性 A 品超容量电芯，比原机的容量大20%左右，续航也会更好。如果你的苹果手机电池也不耐用了，电池健康低于85%以下，有降频、发热、卡顿的情况，就可以来找我们更换电池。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就可以查看苹果全系列移植电芯的价格。我们极修匠品牌连锁全国2000多家门店通用，你可以找到离你最近的门店进行更换。一样的操作流程，一样的精细化维修，而且我们都是面对面现场维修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移植电芯的全部过程，苹果用户点个关注，慢慢欣赏。